而昨天晚上呢，央视记者也是被批准进入了山体滑坡的核心区域。我们一起来看看他稍早前所发回的报道。现在呢是晚上的7点多钟，那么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呢，就是垮塌下来的这样的山体上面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这个山体呢，实际上是比较松软的，这样一些含水量很高的泥。那么根据刚才救援人员给我们讲呢，整个从我的身后看过去，那么这个滑坡体呢，绵延接近1公里。所以这个体量呢是非常大的。另外这个高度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站的这个滑坡体顶部的这个高度呢，已经相当于跟前建了一些宿舍楼的5层楼，也就是说这个滑坡体的高度呢已经呢到了10几米，这个体量呢是非常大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现场，那么现在大家镜头里看到的这一片呢，就是垮塌下来的这样的一些滑坡体，这个石头呢也是非常大的，但现在这个滑坡体呢是非常的松软的。那么整个这一栋楼呢是原来这个工业园的一个宿舍楼，那么这个宿舍楼呢下面1楼的位置呢是个门面房，那么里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全是这个，它是小卖部，小卖部呢维持了原来的样子，整个的这个物品呢摆放的是整整齐齐。那么中午在撤离的时候呢，看起来也是非常仓促的。那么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吃饭的桌子，那么这个吃饭桌子上面呢还有中午吃的饭，这里面呢汤和饭呢都原封不动地放在这儿。可以想象当时撤离的时候是非常仓促的。那么这个楼呢，由于受到这个滑坡体的影响的。整个的基础呢现在看来是受到了一些影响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这是这个楼底下的一个台阶，那么这个台阶呢现在已经出现了2指左右的这样的一个裂缝，就是整个这个楼的这个基础啊现在是比较危险的。我们也是受到特许呢才进入了这样一个区域。我的身后呢就是发生山体滑坡以后倒塌的这样一些楼房，那么我们来看这样的一些这个厂房呢，这些散块呢实际上根据救援人员讲呢，之前它的位置呢是在往前100米开外，也就是说这个山体滑坡发生的时候呢，巨大的推力将这些房子呢推出来了100多米。